对汽车行业有了解的朋友都知道，国内的汽车品牌呈三分天下的局势，国产、日系、德系各领风骚，而日系中又以丰田、本田和日产为主导。今天小编就和大家讨论一下，买车时到底选择丰田还是本田呢？它们的差距到底在哪儿呢？首先，总体来说，二者虽然同为日系品牌，但是两家的本质却截然不同。丰田更加注重整车质量，在控制成本的前提下做到最好的质量，从而达到赚钱的目的。本田是一个玩技术的理工男，主要是靠技术来赚钱。而且业界关于本田一直有买发动机送车的说法，就像维修师傅说的一样，一个玩技术，一个只赚钱。具体到两个品牌的车型来说，本田旗下 A 级车思域搭载的 1.5T 发动机，最高功率为177马力，比同级别的很多车型都要强不少。虽然丰田旗下的皇冠能够和思域一较高低，但是皇冠作为丰田旗下的 C 级车来和丰田的 A 级车思域相比，完全属于占便宜。另外，关于油耗问题，丰田最强的发动机当属阿特森金循环发动机，但是丰田旗下搭载这款发动机的车型非常少，而本田除了少数几款 2.0 升和 1.8 升的发动机外，基本全搭载的是地球梦发动机。本田的这款发动机不仅压缩比高，动力强，而且燃油经济性也很好。比如思域 1.5T 版本的百公里油耗是 5.4 升，而丰田卡罗拉 1.6 升版本的百公里油耗是 6.3 升。综上来看，丰田整体上非常成熟，各个方面都比较均衡，而本田冲劲十足，喜欢追求极致和竞争的快感。大家在买车时更愿意选择这两个品牌中的哪一个呢？